啊？你看这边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洗衣机吧？哎，还有个晾衣架。哇，晾衣架上面还有几件衣服啊？你看看。对，一件衣服还有3个架。你还有那个什么2个晾衣架吧？对。这哎拿得到吗？拿一下，拿一下。那往这，哎，不能往这，待我头上到。咱们哎，这有个楼梯，往这楼梯上去吧。往这。那又是什么？你看，还有个娃娃。这个看看，这个是手推车是吧？手推车，4个狗狗，还有个宠物龙，这就是娃娃。啊，好可爱，送你了。哎，这什么？让我看，这哇，这还有两个篮子啊，两个哎，应该就是往水里面放的吧？这个应该是盛水的，然后这个应该是这个衣篓吧，放衣服的。我这哎，你在这边等我一下，我去拿一下这个。哇塞，这还有一个洗洁精，有2瓶洗洁精啊，应该是哎，你拿过来了，哎，赶紧把那个拿过来。急死我了！哎，掉了啊，小心，我拿一下。天而降。我来。我的力大无穷。这个是晾衣架，然后应该放在太阳底下。你傻瓜！这个它还湿湿的呢。哎呀！好了，那你洗一下衣服吧。啊，好的。把那2件没有洗的洗一下。把这个放这。然后怎么样？然后把这个先开一下，不对，关一下。然后打开这个，给它搞这个，吃，然后再搞这个，吃，再把它合上。然后打开。用力。打开这个。然后再把2件衣服放进去。哎呀，连我水都忘倒了。好了，打开吧。等。然后这个。哎，我看看。真的在干。啊，站完了，好了，把水放掉吧。给你来点喷泉花。然后呢？再把它重新挂回去，打开，衣服就干了。衣服洗完了。对。把它放这，然后就直接挂在上面。